清晨烟雨黄昏尽是温柔。你跟你妈妈肯定有很多话要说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也好，那你在门口等我。放心，你一出来就能看见我。那你的功劳我和妈妈说。秀芬，请您给我时间，我一定会让真相大白于天下。妈，谭司令这个人吧，我也说不上他哪里好，但是有他在，我心里总是特别踏实。我喜欢他，但是我们两个总是忽近忽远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喜不喜欢我。隐瞒了杀死穆远航的真相，还不惜献出生命表忠心，是有求于许伯君吗？以后有我在，我陪你。你还说陪我？你都迟到了。对不起，我是有事耽搁了，以后不会了。对不起。婉清，别闹了，听话，这车是我的，你得听我的。车是你的，但你是我的。婉清，你看啊，这上海都是我的地盘，我向你保证，只要有我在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谢谢你。谢我干什么？清晨烟雨黄昏尽是温柔。少年是像这样吗？赤诚心沉入眸。你上次也是这样子，都傻了。眼神温暖坚定，满笑浮生是一段风华。我就知道你是知道的。